如果有一天你发现自己待在荒岛上，你希望岛上能找到什么？事实上，世界各地啊有很多有趣的小岛，比如全是猪或全是兔子的岛，或者像火星一般的小岛，以及可怕神秘的魔鬼岛。本期大可看奇闻话题，五个最神秘的岛屿，下面大家一起来看看吧。猪岛，在遥远的中美洲巴哈马群岛，其中一个岛屿上只生活着一群快乐的小猪，这个岛也因此被人们称作猪岛。据说这些猪啊是很多年前路过的商人或海盗吃剩的，没想到岛上的小猪们就这样一代代繁衍，变成了如今的猪岛。兔岛，在日本濑户内海的一个小岛上，这里没有居民，只有700多只野生的萌兔子，这里就是有名的兔岛。这样一座荒无人烟的小岛，为什么会有那么多小兔子呢？其实啊，这还要追溯到二战时期。早在1929年开始，这里就是日军的生化武器生产基地，因此大久野岛也被称为毒气岛。后来这里被荒废了，曾经实验用的兔子啊一同被荒废。在没有天敌的良好条件下，这些兔子啊迅速繁衍，成为了岛上唯一的居民。索科特拉岛，索科特拉岛被誉为地球上的外星世界，因与大陆隔离1800万年，岛上蕴藏了太多稀有宝藏，被视作一艘珍贵的诺亚方舟。这里不仅有长得像 UFO 的龙血树，以及神秘的沙漠玫瑰等，还有几百种在世界各地无法看到的独有物种，以及全美的沙滩海岸。这个地方也太稀奇了吧！德文岛，这是加拿大帕里群岛的第二大岛屿，亦是全球最大的无人岛，面积约为55000平方公里。德文岛表面为岩脊、谷地和陨石坑所覆盖，这些都与火星表面相似，因此啊，这里也被称为地球上最接近火星环境的地方。这里岛上啊，寸草不生，几乎没有植被，气候极端寒冷和干燥，即使在夏天也很少超过10摄氏度，冬天温度可达-50摄氏度。德文岛上有一个著名的霍顿冲击坑，据科学家分析，这是2300万年前一个天外来物撞击地球形成的。魔鬼岛，在墨西哥湾有这样一个神秘的岛屿，这个岛被人们称为魔鬼岛。1611年，一艘海盗船来到一个岛上，船长把病人安排在这个岛上，一个月后回来发现岛上没有一个人，只有医务武器和补给品，于是船长吓得赶紧离开了。另一个船长知道这件事后，他决定把宝藏藏在魔鬼岛上，但是宝藏被运送到岛上后，却没有水手能够顺利回来。这些年来，有不少年轻的冒险者和探险家来到这个岛上，最后也相继消失，这个岛啊被传得越发神秘。但是现在人们还未能解开魔鬼岛的秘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